玩呢，這邊很多個風車哎。Nice。上一集我們從 Ratchaburi 出發，去了二戰時期的死亡鐵路和貴河大橋，也體驗了超棒的 Kanchanaburi Safari Park， 一路開了473公里，最後抵達考耶的酒店。早安，今天是我們的行程的第4天。我們剛剛起床，我們就打開外面的窗看一下。其實對面的建築物是起到蠻有意大利風味的。我們的小黃車就泊在這裡，很寧靜啊。其實這整個地方，然後它旁邊那邊就是有一座山在那邊。我們現在就等我女兒整理好自己，我們就要 check out 了。今天的行程也蠻什麼？今天我們也會去很多個地方的，9個3、4個，全部都是其實是我老公 plan 的啦，我不懂他要去哪裡，只是我要準備自己。他跟我講今天會很曬的，所以就要準備啦。昨天我們已經有曬到黑了咯，那一下子罷了啊，都曬到這樣子了。所以他講今天一定最好是穿一穿防曬衣服啦。所以我也不懂去哪裡，然後等一下就拍給你們看，我就是跟着他的行程而已。OK， 我們準備 check out 啦 ，Let's go。它的門前有一個鞋櫃的，這天氣很好嘞，涼涼哦，好像在那個墾丁這樣嘞。那這個就是我們昨天晚上住的酒店，叫The Stay。我們的 Myvi 在昨天就泊在這裡。我們小小的車都載了很多東西，然後要繼續我們今天第4天的行程。我們要離開這裡啦。但是天氣這樣子希望不要下雨啊，是不是？好像天黑黑這樣呢，很涼啊這邊。你看那些風吹的，樹在搖，那我的紙袋也是在搖，看啊，涼涼。OK， 我們上車走了。第一個景點，我們第一站來到這個 Primor Piazza， 哇，涼！你看，很大風，叫做 Primor Piazza。所以我去買 ticket 先。啊？什麼？我買 ticket。我要 ticket 打。大人一個200，小孩子100。OK。You stand low a bit。開到9點到6點。2 adult 1 kid。how high？ OK。you no more kid。600 baht。這裡超過130就是大人了啦。You are not kid anymore。OK。什麼？他講包括？他講那個 ticket 呢是包括你吃東西也有10% discount 啊，然後呢你裡面有動物嘛，你餵動物的那一餐呢已經包了的。就是你拿 ticket 去換那個餵動物的食物。這樣打呀，我覺得。OK 啊。130，就這樣200半大人。哇。就繼續美一下拍照了這裡。來，我們繼續前進。Okay, you keep in your bag here。裡面就有個水池。好像一個很 lovely 的地方這樣。我們去拍照片吧。OK。
啊，門口啊，嗰啲。Okay, let's go in。睇過。很大風哎！哦，什麼來的？真的？哦 ，fake 的。假的 lemon 來的。這邊也有綿羊看的哦，蠻肥肥的，他們在吃草哦。這邊剛才買的票是可以換食物給來動物吃的，我們去換一下食物先。要直接拿完還是怎麼樣？拿完嗎？應該是沒東西弄了的哦。哦，是這個草啊。哦，羊要回家了咯！喲，這裡啦，地上那個，它這是會回家的。這個是什麼？草泥馬。哦，不好意思。醫生。草泥馬是出口來草泥馬。哦 ，OK， 這個是草泥馬。OK， 我們來草泥馬。你大吃一下嘞，他們。來，給我餵一下。來，給你們吃。哇，很大力咬一下的哦，來給其他。嘿，不要吃他們。Hello。那牙齒擠大一下咯。那牙齒是拔出來的哦。是哦。那很難咬，應該是。但都咬不到的。這種硬硬的，不懂是咬不到哎。來了，我們來餵羊咩咩了。其實不要給完它，拉着它，走前點。它要出來了啊！給你們點，Yes for you。哪裡都有點。來，咬，哇，大力一下嘞！哇，要搶哦，厲害！它很大力一下的。My God， 一個跑出來了，這個跑出來了。哎呦，怎麼辦呢？如果你給它吃，它應該會來了。它去外面吃草了哦。吃quoi？哎呀，它可以跑進去。哎呀，本來呀，它慘了，工作人員沒有看到它。走綿羊啊 ！Oh my God， 有個綿羊跑出來了。哎，去 feed 它啦，去 feed 它啦。玩到你啊！哎呀，so 鹹濕。嗰邊。教它。他自己跑進去的，好笑。他是叫吧？要放江前，他要跑出來了哦。Very hungry 哦。
爸爸摸他的頭。它就好像那一種，你的咖啡啊，自己吹一下。哦，对对对。地毯這樣的感覺啦。地毯的感覺啦。Good boy, good boy。真的 ，just hail 你。OK。其實 XPS 以前那種 exotic 是啊，你們你都敢摸啊？啊，你 try 一下。來 try 一下，我們去洗手哎。來 try 一下 ，Life is about experiences. Animal only, Baba Black Sheep. This is Baba Black Sheep. 來 try 一下。看 before you finish。對對對，不要 finish。我拿着給你去摸。try 一下。No problem. Wow, it's just animal. It's okay. It's not harmful. Is it like really wet? Not very dry one. 我覺得它應該哦，它應該癢了，你看它。你用 one hand。你看它咬痕了。用 one hand 來摸，try 一下。哎 ，be brave. Okay, I'll do it, but let me find the correct timing. Here, 我這樣子。不要喂完谁，不然它跑掉了的。你在那一邊站，我這樣子弄它哦，我這樣子。我這樣子弄它，你去，快點，你去摸它。快摸，快點，去 touch。摸一下。再摸。It's okay, I touched it already. It's okay. 你 feel more。摸它的 feel more， 摸它的 body 那邊。你再去 try 一下。It's the same texture throughout. 你摸一下。So loud as the hours pass, we're gonna do it all again. 泰國香椰。你那個 ticket 都給你了。50。50 55是吧？50，它這個卡的，是吧？來找個地方喝咯。Nice， 這樣好喝嗎？所以剛才我試了一下這個泰國的香椰哇，它有一個很獨特的一種味道啦。其實我覺得很好喝。泰國味。我不怎樣形容啊，因為一路以來我們都很喜歡吃喝那個泰國椰水。馬來西亞的我覺得就普通一點啦，比較淡一點啦，我喝到。就比較香的。這種泰國啊，小粒的，它這麼小粒啊，但是我不懂它叫香什麼，但是是特別好喝的。不錯不錯。它這個58。雖然這個是遊客景區啊，我覺得58 OK 啊，外面也是58 AD。所以來這邊可以喝多一點哦。OK， 基本上我們已經逛完了這個 Primo Plaza。對。那在這個考業山區裡面，我覺得都應該是蠻紅的啦，很多人介紹啊，其實。其實我覺得裡面見到真的是極美。好像有點法國這樣啊，法國村這樣啊。應該是叫意大利村啊。然後圖斯卡尼也是圖斯卡納這樣的東西啦。我們沒有去過，所以不知道。我上網是看到這樣子的，其實裡面這裡也真的很舒服。說涼涼的，你看我們現在坐這邊，風很大，風很大，很舒服。對。哦，來到這裡有一種感覺，哎呀，不想離開啊。涼涼這樣啊。涼涼的啊，很舒服啊。那個很多那些花啊，花很多都很美啊。不是因為它靠山邊啊，所以很涼一下咯。山區啊。你看全部都是它圍繞着山的，其實是。因為考業它是一個國家公園區啊。但是我們這次就沒有去太多地方，因為時間不允許。已經不錯的啦，這個。那些常住在這裡的可以去考業了，來選擇吧。其實我看到都有本地人來了，其實是。他們穿到美美來這邊打卡。其實這裡主要也是給本地人來觀光啊，因為你靠遊客的話就不大現實啊，因為真的是距離曼谷太遠了，而且個個要花好多錢包車來這裡，可能不是每一個遊客都願意去付出這筆代價來這裡啦。但是我覺得在這邊拍照是蠻美的啦，我覺得。然後它還有會拍照的就拍得美啦，我不是很會拍，可能就拍不到你這麼美。但是也要有人美還可以啦，人美也不能。最重要是你後面修圖修得好。它地方不大了，應該其實1個小時、1個小時半就可以逛完了。而且它裡面很多餐廳的哦，其實如果跟朋友來 gathering，我覺得也蠻適合啦，涼涼這樣。是。喝杯咖啡啊，我還有雪糕吃裡面。我們要去下一站了。對 ，Let's go。Let's go。剛
才我們經過一個餐廳哦，它姓劉的，一個劉字，大個字啊。這個我本身也是姓劉的，所以有點親切感，就想進來看一下這個 restaurant 是吃什麼的。所以我們進來看了 menu 過後是叫菜吃飯的，然後價錢我覺得都還 OK， 所以我們就打算來這邊吃一個早的午餐。現在是大概11點哈。這邊的時間11點，所以我們就打算吃個早的午餐，然後再繼續我們的下一個景點。可樂，你自己去拿。本來我們叫 Thai tea， 但是這邊沒有哦，所以我們就選擇喝汽水。我們就有4樣菜，有菜，有一個豬肉，一個雞蛋，還有一個冬陰功，4樣。OK， 看等一下好不好吃。今天我們來這個姓劉的餐廳哦，其實我覺得味道不錯的，不錯吃的，尤其是它那個 sun dry pork 啊，應該是太陽曬乾的豬肉啊，因為咬起來有一點點像那個臘肉的感覺，不錯，我覺得很好吃。它分量不是很多啦，但是我覺得可能是因為它臘肉的功夫來做，可能就成本高一點啦。基本上我覺得每一道菜都不錯，好吃。你們在烤鴨有見到這個姓劉的話呢？姓劉的這個姓劉的，可以來試一下。價錢 OK，reasonable。OK， 我們要付款走了。要趕下一站了。走了。OK， 我們付款走了。小姐。OK， 我們上車啦。這裡真是很像 Cameron 的感覺，到處都是山。上山啊！这个是我们走了这么多天最爛的路了，我覺得。是。那山裡面呢，沒有人去幫他維護。是哦。最爛了啊！你這些都是美的。看幾爛 ！Oh my god！ 來了這麼多天，第一次走這樣石頭路啊！哇，越來越小條的路了嘞，黃泥路了喂，對不對的哦？很有探險的感覺。沒有人的嘞，感覺好像走錯了啊！沒有錯，真的是對了，到了，很崎嶇的這條路，到了。到了這個酒莊，對了，是這裡了。Well, basically we are an open vineyard, so a lot of our activities will be outdoor. The small building that is a restroom, and we have the scenic route that you can enjoy the view. Over there, see the mountain. That one, that is National Park. National Park. Yep, that is Khao Yai National Park. Oh, the mountain from very far. Yeah. Please take your time, enjoy the whole area, and then please join us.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yep, today, well, it's okay. Please take your time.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哦，還有個烏龜 ，really big. Yep. How old? 10 years old. Oh, 10 years old. For them, 10 is baby. They're like 100 something years old. 哎，這邊烏龜啊 ，baby 來的10歲吧，來到這個葡萄酒莊，對不對 ？Yes， 他講他是全泰國唯一一個在山上的葡萄園。哦。然後他們自己生產他們自己的紅酒啊。這邊還可以試喝紅酒，對不對？哦，還有 wine tasting 試喝紅酒啊。還不懂多少錢呢、啊？因為我上網看的時候是100塊可以試3種味道啊。100泰銖啊，但是現在不懂啊，因為我們還沒有進去試。我們就來走走先，看一看它的這個葡萄園，帶琪琪來看一下，琪琪沒有看過。他講現在沒有那個葡萄對嗎？他講現在沒有葡萄啊，沒有水果啊。他講現在是summer的季節，所以沒有葡萄了。我剛才聽他這樣講，所以這邊全部都是來的。所以我們走上去看一下還有什麼。這邊有棵檸檬樹，哎，這是檸檬來的哦 ，It's real one 哦。是哦，真的檸檬哦。因為有 ladybird 在它那邊的。ladybird。媽咪以前在 Australia 看過了吧？你應該沒有看過，是吧？來，我們走第3條，看一下。哦，但是沒有葡萄了哦。有嗎？走嗎？進去的鞋子。它就是這樣子一排一排啊。
但是就没有葡萄了。现在，因为这个现场是沙漠，它讲没有葡萄的，没有果的。现在，如果有的话，就是蛮多咯，整排都是，就这樣。但是沒有葡萄的。我覺得我們有點來錯季節了嘞。誒，這個好像是火龍果嘞。哦，火龍果是長這樣子的、啊，它旁邊好像有個仙人掌的那個身體這樣哦。仙人掌啊？不懂哦，但是這個很像火龍果哦。我們這些城市人沒有看過這些。如果知道這個是什麼的，在評論區給我們知道哦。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我不懂它的葡萄園是不是只有這裡啦，還是還有其他地方啦？因為他講有很多嘛，這個是其中一個罷了。然後現在我們8月尾來就沒有葡萄，沒有果啦。就不是一個對的季節來了，所以我們也不知道什麼月份才是最好啦。對對對，可以來看一下的，因為它也是在考驗裡面不遠啊。對，只是如果你喝紅酒的話，就可以進去 wine tasting。wine tasting 一下。We rise like Hi Malaysia. Yes. Nice and quick. Yeah. Yeah. it's young, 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裡面就是賣一些紅酒啊，你可以買回家。So big. 肥咗哈。它是紅酒來，但是沒有酒精啊。No, this is grape juice. 哦，葡萄汁。Okay, so first one going to be our cold pressed grape juice, which means everything including calcium and seed protein. See the color? Very dark, very thick. So our vineyard, we do not use any chemical at all. No salt, no sugar, no preservative, nothing added. That's also why we don't have any jam or jelly. 好喝啊。Right, you got the leftover. That part you can add either whipped cream or jelly. Yes. 這個是 pure 的葡萄汁， This one. 沒有防腐劑，什麼都沒有。 That's why it's very dark, very thick. 1 kilo of grapes, we get only 3 bottles. 1 kilo 的葡萄只可以做出3支罷了。其 nice. Nice. Oven is hot air. Yeah. Dehumidifier. Very ready. 去try and see. Nice. 老板一直在介紹。就是這個，它的raisin來的，這樣子100塊，這比較原味。這個就比較有甜味，也是100塊。Okay, nice. OK， 現在我老公來試下 wine， 100塊可以試3種紅酒。Not a wine lover. Actually, I seldom drink wine. 100% grape from our vineyard. See the red trophy in the shelf? You can check that out later. This one, it's the trophy for this series. In 2016, this one at the International Wine Symposium, we came in #1 in tropical rosé. So this one tastes like lychee or longan? It still tastes like wine, but very light. But the aroma, instead of like European fruits, it's actually Thai fruits. Okay, so for this series, definitely for the European people will say, okay, it is food with appetizer. However, in Asian cooking, we don't really have appetizer, right? The way that we serve our meal is whatever is ready, we put it on the table, right? We don't have like a 5-course meal. So for this series, I would say it's either deep fry or stir fry. You can call this Spanish technique. The technique says every time that you transfer the wine from the barrel, that barrel into the bottle, we take only 2/3 of the barrel. So you got 1/3 left, keep that. And then next year, when you have a new grapes, you put the new grape
on top of old wines. So they continue to do this for Correct. couple Yes, years. basically forever. Yep. Okay, so for this series, 啊，好酸哦。那好喝吧？ thick, right? Yeah, thick. 这老板哦讲到很 detail 啊，他慢慢帮你解释他的红酒是怎样做出来啦，是什么味道啦，是以什么来做啦，这样子东西。 But for us, 他这是很 Asian, detail， we love sauce. 很有心，一个很 And 有 we have a 爱 lot 的 of expensive 老板。 steak too. Like we have, if you go for travel, you can leave it in the car very long time. OK，我们买了这一 set 400帕你们比更是，4支葡萄汁，还有2罐那个雷心。 Thank you, Tony. Thank you。 And then before you guys leaving, I'll give you a map of this area too. Oh, okay. That's all of that. This one very interesting. And you don't have to be. So 我们已经参观完那个奥西迪尼万亚对对对，葡萄酒莊，它裡面的那一個葡萄汁啊，哇，很好喝，很 pure，很 pure， 完全是 nature 的，完全沒有添加任何東西啦。它附近什麼都沒有，他自己做的。啊，不是他自己，他應該是他們工廠做的。啊，是啊，那邊是他的啦。他們自己的，好喝好喝。我們就買了4瓶，然後還有2盒那個瑞心那個葡萄乾的，應該是這樣。哦，400磅 ，OK 啊。那老闆哦是很好客啊，然後很熱情啊。啊，他一直跟你解釋很東西啊。他很詳細跟你講解葡萄酒啊、文化、歷史啊，怎麼哪裡的由來啊，用什麼技術來釀那個葡萄酒啊，哇，講得很仔細。對對對。啊，不過我們這些在趕路的人呢，就不方便講這麼久。還有嘞，你不是去試那個歪咩？啊，我因為去到那邊，哎呀，想到別扭，你不試一下人家的歪呢？因為它都有一款紅酒是有拿獎的，所以我想到那邊，因為我不會喝紅酒的，因為我不了解紅酒的文化，但是啊，趕緊要去嘗試一下啦，因為100帕而已嘛，啊，你就可以100帕試3種紅酒啊，可以讓他試一下咯，好不好喝啊？我也不會啦，結果我們也沒有買紅酒啦，因為買回去根本就不會開來喝的。剛才那一個我不懂他是不是老闆啊？他叫 Tony 啊，他很熱情，然後臨走前呢，他還會，其實他已經 print 了一個地圖的，他給我們，然後跟我們解釋一下，這裡附近啊有什麼值得去的景點啊，還是 cafe 啊、餐廳啊，啊，這樣子咯。他已經好像導遊這樣子，覺得哦，你們來這邊，你們要這樣子玩啊，你們要跟着這條線這樣子一直玩下去，這樣子啦，感覺像是這樣啦。是啊，他有推薦啊，走哪一條路啊，不要跟什麼路啊，然後他的英文很好。對對對啊，這個對對對。感覺他應該像是外國留學回來的啦。但是我們剛才學到一樣東西啊，靠耶原來的意思是什麼？靠是 mountain 啊，山的意思，耶是大的東西啊，就是大山啊這邊。Big mountain。靠耶是這樣意思，我們學到這個東西，不錯。OK， 我們接下去下一個景點。The night's young, it ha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到了這個看大風車的地方，哇，很涼哦這邊。My God，這邊很多遊客來嘞，全部來這個大風車。哦，這邊是可以租腳車騎過去的哦。那有沒有電動的？我們找下有看有沒有電動的。沒有，看起來是全部哦，有個3輪車的哦，有個3輪車，有個3輪啱我們吶。那個是 baby 的我覺得 ，You cannot sit here 嗎？啊 ，Yeah, that one can。哦，我們租了一個 solo， 一個 double cycling 的，一個80，一個40，是120帕。所以我們選我們的腳車啦。OK， 我選那個 ，Yes， I want this。那我選這一輛紅色的，很多學生哦。哈哈哈。
你看这2個，嗨，哇，這邊真的是很大風哎，然後風景又美。看這2個，琪琪第一次踩腳車哦，第一次踏腳車，琪，怎麼樣？覺得 OK 嗎？踏腳車好玩嗎？好玩啊！我們的2輛腳車，這很大風哦。我們也是怕那個腳車會倒啊。但是哦，沿途跟很多學生哦，有些這是走路而已。我們走到前面去 ，OK， 我們繼續走前面。哇，好壯觀呢！這邊很多個風車哎，風又很大，很美。停下來打卡一下。真的是很大風啊，這裡。好舒服啊，這裡哇，風真的超大。是了，哇，很大風啊，但是很涼快這邊。而且這個景也很美，很壯觀的。對，很壯觀。這個風車很壯觀的。對對對。其實很多學生來了，我們看到。對。遊客很少，很少遊客。對。但是中間這裡有一個水池，不懂是做什麼的嘞？這個中間的水池。是啊，不懂哦。但是我覺得很好哎，它有這個地方，然後給你租腳車這樣子騎，我覺得是蠻不錯的體驗吶。是啊。和小孩子也是很好一個活動來的，我覺得是值得來啦，而且風景也很美。有機會應該要來。對對對，這很舒服啊。對，因為在這裡高山啊，你可以看到很遠的風景啊。你可以看到泰國很大片的土地。對，不錯不錯，值得推薦來，一定要來，有機會一定要來這邊。它風真的是很大，它的那個風車真的是很壯觀，對，雄偉很大。有很多個一下，超多十多個應該是有。一定要來，一定要來。對，這個是不錯的景點，記得來。要買什麼？你要喝邊色奶茶 ？Thai tea。Thai tea。Less sugar。Yes。less sugar。less sugar。Little bit sweet。OK。琪琪呢？我真學了，學得好。哇，去了這個景點過後啊，這個頭髮全部都亂然後全部打結了啊，要數一下先。So 這一個是我們這麼大個人呢，自駕遊最遠的一個地點呢。目前呢最遠是這一個。其實我等一下有一個景點是去這個叫做 Bamboo Tree Tunnel 啊。其實那個景點是沿途去曼谷的，但是需要2個小時，我們去到應該都要那邊的時間6點了啦，就是怕天黑咯，就看不到，所以我們就打算不要去那個，直接去曼谷的酒店。是啊，這個站現在這一個看風車的是我們這個旅程裡面最遠啊，最遠的一個站了。過後我們就要從這邊走回去 Bangkok， 然後回 KL。然後其實還有一個景點的，就是那個 Farm Chok Chai，那個是那一種又是看動物啊，去餵動物的啦。但是他們2個就餵了很多動物，就覺得哎呀，帶動物來來去去都是差不多啊，就算了。我們這個旅程都餵了2次是嗎？所以我們就不打算再去喲。所以我們就現在就這樣子了，我們就路上看下有東西吃的話就吃一下咯。沒有的話就直接去酒店了。對，我們昨天 book 了一個蠻不錯的酒店，然後價錢也很實惠的，然後還有可以有停車位，這個很重要。OK， so 等一下給你們看。拭目以待。OK。Times like all you want
講到我們沒有給到托，這邊是托來的，我們又沒有給啊。是我錯還是他錯呢？我不懂。I think it's your fault because only motorcycle coming in from this side. 但是其他人好像看到我們很不奇怪這樣哦。吃過去。啊，你直接吃過去那邊給他過吧。OK， 看着來呀。Oh my god！ Oh my god！ 我們一進來就發生這樣的事情了。Turn left. 啊，你手機滴喏。We made it! I can't wait to ride together again soon. 耶，門到了。但是講parking呢，這個是問題了。Oh my god！ 他有在這外面找parking站。不懂了。還是對面有一個什麼shopping mall。我們來到 Bangkok 的第一站哦，就來吃我們最喜歡吃的火鍋。我們不懂哦，我們就把這輛車停在這一邊，也不懂要不要給錢，還是要怎樣，也不知道。我們就沒有理啦，我們走去吃東西先吧。走吧。我覺得這一區哦是新區來的，因為它的店哦全部都很新一下。這個有 BBQ Plaza。OK， 我們已經的食物到了啦，我們也很餓了，要趕快吃了。你看它已經開餐了，這是我們最喜歡吃的火鍋。每一次來泰國，我們都會一定來吃的，至少一次，有時2次。所以我上一個影片有介紹過這個，如果你們不認識的話，可以去看一看。所以我們開餐啦。很不好吃的，然後現在等給錢，我們就回酒店了。又來走這條小巷，剛才就是走不到的，你看。是啊。要不要我讓你走大路啊？不要叫他兜你去其他地方。你要買啤酒沒有？哇！要緊要啫。兩輛車衝咗嚟。In 200 meters, turn right. 我加得很快呢。哦，就有車來了。哦，車來了，看到嗎？哦 ，OK， 安全。OK， 所以我們剛才沒有錯。對，所以那個的士也沒有罵我們嘛。可能他有罵我們，我們不懂。Turn right。啊，這是你是 experience 了咯，但是沒有 signboard 的路啊。這是，我跟威是沒有什麼會錯。我們的酒店就在這邊嗎？在這條街吧，在這條街尾。看一下有沒有 7-Eleven。他講是有啊，hotel後面就是了。哇，都有很多 street food。看這個呢，哇，又有榴蓮賣，哇，有的洗衣服。是很忙一下這條街。是哦。哎，這個hotel我有試過。我有看到這個名字。很多東西吃一下嘞，到 N 就想了。不懂啊。這樣子看 map 好像差不多 N 了。但是如果你 N 走到去剛才那街就很遠了咯，7-Eleven。60。哦，到了。哦，他parking模式這個嘞，要去門口先，我去問一下先。看到人就綁在那前面的。模式這些嘞。We made it! I can't wait to ride together again soon. 我們來到我們的酒店了，現在 check in 先。
借住3晚。Let's come in。我们来个酒店开箱，门口进到来就是有个給吊衣服的地方，還有 safety box， 一個櫥給你放東西的。啊，它很貼心哦，就是哦，門口進來哦，它有一個位置給你穿鞋子，不錯。然後它的右手邊就是廁所，誒，廁所蠻大間哦，它是裡面這樣子的啊，也不小了，我覺得是 OK 的，很夠用。還沒有到房間之前是一個客廳，還有一個沙發、電視機，這邊還有個balcony。哦，它balcony外面是有個洗手盆哦。誒，它其實好像 condo 這樣嘞，冷氣在這裡，外面就是對面的屋子啊。balcony 也蠻大，它冰箱也蠻大，但是是空的，空的，有電水壺。我們這個房間呢，其實就是3個人睡的，就是一個 king size， 還有個 single bed。它是房間跟客廳是分開啊，其實是空間是蠻大的，你看，不錯不錯。而且這邊就還有一個梳妝台吧，還有電視機在這邊，還有個 balcony。其實我覺得這個房間 OK 哦，很好嘞。我們是 book 4天3夜，是3100多，一個晚上130多塊，蠻值得啦，性價比很高。我們終於來到曼谷。Yes， 終於都到了。有驚無險，我們終於來到我們的目的地了，曼谷。講一下，你今天遇到的 traffic 是怎樣？這4天加車啊，其實曼谷市中心的外面呢，我覺得就比較容易駕馭。比較容易駕馭啦。但是今天晚上來到接近曼谷的時候，我就越接近市中心啊，我就覺得那個交通啊比較難去應付啦，尤其是那一個收費站。其實我們是從之前那個景點走過來曼谷的時候就有要過toll的，其實我們已經準備了錢了的，因為我們用 Waze 嘛，他就跟我們講是要給30泰銖的，所以我們錢也準備了的，所以我們到要看到有toll要過的時候呢，它就分2個 lane， 一個是不懂什麼 register 什麼 M-Flow， 一個是什麼不懂 all type 的 something 啊，我們也不懂怎樣看，因為它是一個很 brief 的一個解釋啊，我們也不懂，我們就跟其中一個 lane 哦，認為是應該是，就算我們沒有那個 M-Flow， 應該會有個 counter 給我們給錢吶，我們就認為是這樣哦。整上我們走說，誒，怎麼好像沒有 counter 的就直接通過了，你知道嗎？所以我們現在就擔心了，慘了，我們好像是沒有給透哦，等一下會不會中3萬這個問題咯？不是我們不要給哦，是真的不懂得講給。然後進到那個市中心越靠近的時候，那個 traffic 哦，那個交通就越來越亂了。然後我就跟他講，本來我們是打算哦，是自己駕車在曼谷市中心去走走啊，是怎樣啊？過後剛經過剛才那一幕過後，我跟他講，哎，我們還是怕在酒店算了啦。不要去挑戰這個東西，是啊，然後我們就可能是搭 Grab 或者是搭 train 哦，這樣子啦。因為這是很複雜，我們不習慣啊。我可以講2個字，很亂水一下啦，不懂要走哪裡哦。而且哦，我們走下無端端哦，我們走得蠻快一下，那個速度一下子就有個送貨的，是送食物的那個某個公司啦，一下子就轉出來哦。摩托來的，其實是我們也嚇到講哇。一下子轉出來沒有，如果我們再走快一點點就沒有看到它了。這個就很危險哦。我是覺得，哎呦，也是蠻擔心一下，如果他真的是駕車在市中心這樣子走了，而且也很塞車。大家都知道曼谷好像是全世界最塞車的城市，真的是很塞車哦。剛才有一段路啦，其實都塞了蠻久。對，其實蠻短的一個路，但是它可以塞很久。而且還不是在曼谷的市中心，對，我們還在曼谷的外圍而已。對，而且這次住的酒店也是屬於曼谷的外圍啊。所以我們第4天的行程就到這裡了。第5天的行程是到底是怎麼樣呢？敬請期待。還有記得訂閱我們的頻道，還有給我們一個免費的讚哦。我們第5天見，拜拜。